洛杉矶县警长亚历克斯·维拉纽瓦6月24日公开了一封他发给洛杉矶县县政委员会的公函，要求县政委员会就县内的无家可归者问题宣布进入紧急状态，并表示要插手非县警局辖区内的无家可归者管理问题。洛杉矶县的无家可归者人口正在以每年20%的速度递增，估计2021年将达到8万人。如今，洛杉矶县的社区民众面对成倍增长的凶杀案，以及日益严重的非法大麻问题，现在无家可归者问题又即将失控。警长指出，过去洛杉矶县处理无家可归者问题的方法已经被证明完全无效。他还要求县政委员会就县内的无家可归者问题宣布进入紧急状态，阻止更多的无家可归者从全国各地涌入洛杉矶县，同时向加州和联邦寻求帮助，特别是向联邦紧急事务管理署申请经费，让洛杉矶县警局得以解决愈演愈烈的无家可归者问题。$12 billion of investments in housing. It just blows through anything we've done.